2024年8月，中国湖南武冈的潘龙桥附近的施工现场挖出了一只重达几千斤的神秘石龟。人们发现这只龟背上有一个深深的凹槽，似乎曾经支撑着一块刻字的石碑，但石碑早已失踪。这惊人的发现引起民众热议：石碑究竟去了哪里？它背后隐藏着什么秘密呢？石龟的现身是在向我们传达某种警告吗？湖南省的武冈是一座拥有千年历史的古城。当地的文物中心负责人说，当地施工时挖出的石龟有3-4千斤重，初步鉴定这只石龟应该是来自明清时期。在武冈一直流传着三龟守城门的说法。据当地的长者说，过去的武冈城内曾有3只巨大的石龟，分别守护着东门、老南门和鳌山街。不过现在只有1只石龟还保存在当地的文庙，另外2只石龟早已不知去向。人们猜测，这次发现的石龟很可能就是三龟守城门的石龟之一。从相关视频中可以看到，这只石龟保存得相当完好，但龟背上有一个明显的凹槽。专家推测，这个凹槽应该曾经支撑过一块刻有碑文的石碑，但现场并没有找到这块石碑。有网友猜测，石碑可能在某个历史时刻被移除或损坏了，而背负石碑的石龟则被重新掩埋在地下。中国上古时代洪水后大量民间口传的神话故事，经常会出现神仙或动物、精灵等角色。神仙的角色如太白星君、红军老祖，而动物或精灵的形象一般就是2类：狮子或龟。能够被雕刻成石像的，常常就是石狮子或石龟，一般放在寺庙或重要场所，带有神性，起到镇邪灭乱、保护一方平安的作用。尤其在中原地区的神话资料中，这类石龟的神圣象征意义更为明显。在一些神话传说中，石龟常与灾难警示有关。东晋史学家甘宝在《搜神记》中记载了古朝县即将沦陷前发生的一件事。有一天，古朝县的江水突然猛涨，水甚至漫过了河床。江水退去之后，一条小河湾里留下了一条1万多斤重的大鱼。这条大鱼在河湾里挣扎了3天后才死去。于是整个县的人都来分吃它的肉，只有一位老婆婆没有去吃。忽然有一天，出现了一个老头，那老头对老婆婆说：“那条大鱼是我的儿子，他在这场灾难中遇难了，而你是全县里唯一一个没有吃他的人，因此我要重重地报答你。你要记住，如果城东门的石龟眼睛变红了，县城就会塌陷。”打这以后，老婆婆每天都到东门去观察石龟的眼睛。有一个小孩看见后感到很奇怪，老婆婆就告诉了他这个预言。小孩子为了捉弄老婆婆，就偷偷把石龟的眼睛涂抹成红色。老婆婆一看石龟眼睛变红了，就急忙跑出城去。就在此时，一个身穿青衣的童子出现，对老婆婆说：“我是龙的儿子。”随后，青衣童子带着老婆婆登上高山，很快，整个县城就塌陷，变成了一片湖泊。除了石龟红眼预言，后来还有另一个版本是石狮子，其实都在传达一个意思，警示后人行善得免灾，行恶得恶报。前面讲到，武冈挖出的石龟背上缺了一块石碑，而石碑上的碑文很重要。在中国历史上，石头铭文往往和一些影响重大的事件有关，如朝代更迭。这些石头铭文不仅有警示之意，也向世人昭示了天机。比如元朝末年，黄河泛滥，丞相脱脱派河防大臣贾鲁修正河道。当时黄河南北就有童谣说：“时人一只言，挑动黄河天下反。”
结果在修河道的时候，还真的挖出了一个独眼石人，上面刻着那句“石人一只眼，挑动黄河天下反”。随后农民起义爆发，元朝也走向灭亡。这件事被记录在元史中。再来说明朝的开国军师刘伯温，他留下了许多预言，其中一些就是在石碑上被发现的。史书《明记北略》中记载，1639年，也就是崇祯12年，在南京城近郊一个叫蟒蛇仓的仓库突然倒塌，露出了一块石碑，石碑上刻着刘伯温的预言：甲申年来日月枯，18孩儿闯帝都。甲申年即为公元1644年3月，日月为明字，意思是明朝将在1644年灭亡。把18孩儿拼起来就是李字，指代李自成。李自成带兵攻入京城。另外，大清灭亡前也有石碑预言。根据晚清遗老徐克的笔记《清败类钞》记载，1907年，南京正在修建宁沈铁路。有一天，工人在金川门外挖沟渠，当他们挖到7尺深的时候，突然发现了一块长约6尺、宽4尺的石碑。大家赶紧把石碑上的泥刮干净后，一看，原来这块石碑是由2块石头拼接而成的。当工人们把2块石头分开时，围观的人都惊呆了。石头内侧刻着隶书10个大字：“此路变成铁，大清江山灭。”大家都在猜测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不久，这个消息就传到了两江总督端方的耳中，他马上派人把石碑抬到总督府，并且严密封锁消息。据说后来这块石碑被秘密砸碎，丢进了南京的金川河里。虽然石碑被毁了，但石碑上的预言却在民间悄悄地流传，而预言也真的应验了。1909年，铁路通车后没过多久，1911年辛亥革命爆发，大清王朝灭亡，正式退出了历史舞台。近代也有类似的事件，在陕西的一次地震中，一块石碑被震了出来，上面刻有刘伯温的预言，也就是陕西太白山刘伯温碑记，里面藏着最惊人的预言：贫者1万留1千，富者1万留2三，平地无有五谷种，谨防色眼绝人烟。若问瘟疫何时现，但看九冬10月间。许多有识之士认为，这预言是对应着2019年年底从中国武汉爆发，至今仍在延烧的新冠病毒疫情。这些例子告诉我们，石碑刻字往往带有神秘的警讯。如果湖南武冈所发现的石龟背上还有石碑，那么这碑文很可能也是预言，是神启，是上天给予人们的警讯。就在湖南武冈的大石龟被发现并推测石碑遗失的同时，8月底，河南洛阳的市民也有了惊人发现。在龙门石窟附近的伊河边，有一男子在钓鱼时意外发现了一个石刻的佛头。这名男子说，当时佛头静静地躺在水里，露出了半边脸。根据媒体报道，龙门石窟研究院对这个佛头进行了初步鉴定，认为该佛头是唐代造像风格的半成品，怀疑是遭到破坏之后流落到伊河河道。至于为什么这样的石窟造像会出现在河道里呢？官方专家解释说，20世纪上半叶，龙门石窟的一些区段因为开山取石和盗凿被破坏，使佛像掉进河里。不过，专家这一说法并没有任何证据说明是20世纪上半叶佛像遭毁。相反，在20世纪下半叶，一场长达10年的文革浩劫，把无数承载5000年中华传统文化的文物和古迹破坏殆尽，惨不忍睹。像东汉时期在洛阳城外营建的白马寺，是中国最早的佛教寺院，在文革时被中共的干部率领农民乱砸一通。1000多年的辽代泥塑18罗汉被毁，稀世之宝玉马被砸烂，
北京颐和园万寿山顶有1000尊琉璃浮雕佛像被打烂，无一完好。中国历史学家丁书在《几多文物付之一炬》中记述，山东崂山道家圣地太平宫、上清宫、下清宫、斗母宫、华严庵、宁真观、关帝庙等神像、供器、经卷、文物、庙碑全被捣毁焚烧。那么这就引发了一个问题，湖南武冈大石龟上遗失的石碑，龙门石窟流落河中的佛头，会不会也是在中共建政后，特别是在文革期间遭到破坏的呢？根据中国人的经验，越是古老的佛像和庙碑等等，越可能承载着真正的神奇信息。湖南武冈挖出的明清时期大石龟，如果原有的石碑上真的记录着某种预言，如今已遗失，这是否意味着我们现代人可能失去了来自上天的重要警示呢？不过幸运的是，有一些古老的预言和智慧，古人早已给后人留下。有许多有识之士早已解读过一些流传至今的著名预言，比如韩国的《格安遗录》、诸葛亮的《马前课》、邵雍的梅花诗，还有刘伯温的金陵塔碑文等等。他们都认为这些预言的核心无一例外地指向一件事，那就是创世主的归来。